好，我现在做了这一个，然后后面有分子，底下这一个又做了一个 submitter。那这个 submitter 它的位置大小 scale 要从这条啊，因为 submitter 跟它等于是 link 在这个分子下后面，这个分子的后面。好，为什么要 submitter？ 原因是因为我是发射一个 mesh，然后分子跟着这个发射出去的分子，因为是跟着发射出去的分子。如果你把它改成做动画，就是我这个刀光，我用那个 animation 设一个 key 飞出去，然后分子跟着它，那就不用 submission，那就很顺，一定都跑得很好啊，因为都是一堆独立的分子系统。可是我现在因为是用一个分子系统发射一个刀光的分子，然后其他的跟在它后面的分子系统要跟着这一颗分子，就只好全部启动 submitter。那我们要的呈现最后的呈现结果其实是用画的比较快，就是我会有一个笔太细了。我会有一个这样子的实体刀光模型，然后后面会有跟第一组 emitter，那这个都是我是用转转转的那些形状形成。那你要把它变成，就如果你是把它做成拉长的，然后贴这种图也可以，就是每一个出去，就是从短短的，然后变成长的也可以，就是你的刀光后面跟这种也可以，看你要什么样的形态感觉。因为我现在是没有拉长，我只是发射一堆卷曲的小刀光的那种感觉的东西。好，那然后呢，地上我跟的那个 emitter 就是你就做一个半圆形的发射器，它是向这个方向四面八方发射。好，四面八方发射，那发射的东西就是它会在这个地方比较大，然后越来越小，越来越小，这个意思。好，就是它发射是拉长，所以它是瞬间爆长。这个不要，这根不要。对，它是瞬间拉长，然后这是橡皮擦吧？对，把这个擦掉。好，它是瞬间爆长，然后 size over lifetime 缩小，那顺便淡出，好，那也许那个亮度也可以，亮度大家不用管它，亮度大家不用管它，好，那这个以外其实还有一层啦，就是这个地面上我还会再铺一个，就是沿着地表的 billboard，沿着地表 billboard，然后贴的是大概是像这种样子的图，就是让它形成像是那个熔浆岩浆。一滴一滴的扩散的那种感觉。那在我的这一边的资料库里面，贴图库里面能够适用的是，大概暂时能够替代使用的是一张，我看一下在哪里，不是这张比较圆的云，怎么不见了？这张，用这张可以，用这张可以，但是或者这张也可以，但是你要把它改成 cut out。改成 cutout，然后那个阀值设的比较高，它就会切出一块这种样子，比较完整的一个样子。也许我们就直接做一个给同学看一下。就如果我把它设成那个样子的话，create material particle you light，那这边直接设成 cutout，选图110。好，它就会是一块这样子的东西，然后我可以控制这里嘛，把这个阀值控制比较大一点点。好，然后它的发光色就是这种东西。好，发光色就这种东西，那你把它加上去，再加上去，加太多了，减回来一点。好，那 particle 本身，我现在这里没有 particle 颜色，这个的 particle 颜色是黑色。Particle 的本体色是黑色，它会变成边缘很暗，
中间超级亮的一块像岩溶浆的东西，那把这个东西叠很多块，一直叠着，就像是那个地面有那个烧熔的液体这样叠过去。所以，那这个就是Hadrian billboard 水平的 billboard 铺在地面这样子一块一块的，就是一块一块一块的过去，而且更长，这个大概要铺到这么长。对，因为这个火花大概到这边一半或三分之一，然后这个岩浆因为它是冷却的比较慢，所以它要更后面，它要更后面一点。好，那但是如果你的机器跑得动，这个要玩下去还可以再加，就是我还要喷石头，再加下去就这个地方可以再做出，再叠一个跟着这个分这个。其实这两个是同一个位置的分子系统去做，只是发射的东西不一样。一个是拉长的分子，粉红色那个是做发射拉长的分子，然后黑色这个是躺在地上的分子。那除了这个以外，其实你还可以再发射一组东西，就是石头，再发射一组石头，就是它好像削过地面，然后石头被翻起来，然后放在那边，再弄一组石头，啪啪啪，就变成它的 submitter 要发射 mesh。好，然后这样子再一路过去，好，甚至于你要做裂缝也可以，不过那个就太麻烦。好，那这边大概就是我会希望这个最后组成这样。那当然，最终分子到最终要消失的时候，你也许还可以再做最后一个 emitter，就是消失的瞬间这里做个爆炸，但是应该不用了，因为这件事情其实应该是另外一个 particle system，就是 hit 了嘛，那个 collider 判定。分子撞到那个你的打击目标，所以这个就 delete 或者是波，对啊，delete，然后这一边要产生打击特效，好，爆出一个打击特，就是爆炸那个命中特效。那如果那个命中的标的物是角色，它还有防护罩，那同时间就是两个特效，你要开防护罩的特效，再加爆炸的特效，对，会变成。就其实那部分都程式控制啊，所以我这边不做到那个样子去。好，就这个先说明一下我的逻辑概念，上面就是基本上会有，好，这个是刀光一，然后后面跟了分子二，地上跟了分子三，然后地面的熔浆四，最后可能这个那个小石头五，那这样基本上是这一些要组成这个结构。好，OK，那至于那小石头。就讲一下，我们其实有工具可以做这件事。回到这里，这个等一下我把工具开，用 HFS share 给同学，因为同学如果没有注意，就不会去找这种东西啊。那因为我是一直累积累积，而且这个东西还这个很久了。这一个 plugin 非常非常久，应该现在不容易，名字又很诡异，你平常也不会记这个东西。好，这一个 MGP 是给 Max 装的 plugin，所以直接拖进来。install，好，install，然后它会帮你自动把这一个，你要不要把这个东西加到 main menu？好，如果不加就要自己手动加。好，那你也可以去看它有没有新版本。好，诶，这个东西就是如果你知道就知道，不知道就不知道，因为它就可以做这些有的没有的怪东西。这个家伙写的，按一个按钮就生成砖墙，坏掉的砖墙，生成草，生成水晶柱，生成石头。好，就是一键生成，全部都是一键生成这些东西，还是你要一群鸟？好。那但是面数都极高，它的做这些东西的用途，我的建议的用途是，生成以后自己再把它转成 low poly，就是做一个 low poly 模型，拆 UV，然后换算 normal map 过来，好，这样才是比较正确的使用方式。看一下现在这个版本，那应该跟我现在这版本一样，它很久了，它没有再更新了。OK，好，那安装完就是这样。
好，那它会帮你建一个按钮在这边啦，所以如果你把它关掉，这里可以再打开，好，启动。然后你要生成什么东西在这里选，要生成什么东西在这里选。比方说我现在只是要小石头，所以应该是 gemstone。好，那它有一些参数，你要生成的石头的数量、它的形状的参数、那个面几个面的参数等等。那要不要边角有圈粉？要或不要？其实应该不用，因为我现在只要当模型用，所以这个应该可以不用开。那就 generate，然后就一堆石头出来了，就一堆石头。好，我把这个显示方式看成这样，你就比较可以看到。好，那我就有这些，直接可以拿去发射，或者你要拿去做 Unity 的其他用途，或者因为分子系统。Mesh 的分子系统在发射物件的时候，可以发射不同的一堆这东西。那你也可以把这个东这一堆东西，其实这是做场景或做特效的人要知道的，就是这一堆我可以去做物理运算。把这个面板关掉，换成 Mesh FX 出来。好，物理运算。面板出来，然后我复制一大堆这种石头，让物理运算去算，就是我把它堆在地上或者排在地上，反正堆在一起也可以。堆在一起以后，我再弄一个 low poly 盖上去，换算 normal map 出来。我不用去，就是我需要一个碎石堆，可是我不需要真的弄个碎石堆去 Unity。好，那我只要做一个假的一堆算贴图。然后再放几颗碎石头在上面就好，就很像了。好，不要真的做个碎石堆。好，那它的东西当然很多，叶子啊，好，那像这个树干，那个树干也有啊，这个场景特效会需要的东西，碎掉的木头。好，其实它的做法很简单的，靠面塑硬干。对。它是生成强硬生成面塑，然后靠 noise，这里面其实是用 noise 做的。它只是写好程式说，它会做出一块这个结构的形状，然后从这里做一大的，比方说 noise 是比较柔和的，所以是这一头，这头 noise 做比较锐利的，做这样子。而且它作用的时候只作用那个边，就是那个边界，所以这一头就这样，那另一头是那样嘛。它的木头是这样做出来的，好。那如果你去生成别的物件，这什么东西？有些东西我不知道那什么，因为我从来没生成过。OK，场景也是场景物件，只不过一样，它的面数都非常高，你都要在手动。如果要用的话，要人工做一次清理修饰。好，做动画可以用了，但是。做游戏的话，这个都要，它都只适合作为一个参考素材，然后你用你的模型包上去，算 normal 拿来用，可以这样子操作。好，OK，那这是它一个比较特殊的东西。那当然还有一些外挂你要会用的，就是Fractal FFFF，它其实也是属于。特效用的，属于也是属于特效用的。好，那这个我把它删掉。这个也是，我把这删掉。用它来做颗石头好了，再打开。我需要一颗石头，然后是比较大颗的，不是这种 gemstone。还是砖头好了，brick。这种砖生成。Low poly 一个就好，好一个，一颗砖头，好，直接生 low poly 出来，就一颗砖头。那现在呢，我要拿这个来干处理这一个东西，这一个叫 Fractal Voronoi，那它的作用是拆破坏物件，我可以选择它，把它切成25块。对，然后 break，
25块拆完了。那这些，因为他拆完都是，他破碎完都是那个 Voronoi， 就 Voronoi 的意思就是说，他都是那个表面碎，那个应该说他都是凸体啊，不是凹体。切开的东西都是，他没有表面没有凹陷，都是凸的，所有东西都是每个角都是凸的，他没有凹角。好，叫 Voronoi 的东西。那像这个东西，我就可以去做。它是 Dynamic Rigid Body， 然后好 ，OK， 那一开始因为它太接近了，所以一贴近就爆开，改一下参数。它的属性Sleep Mode 的睡眠模式。Preset 它是 Concrete 好了，是水泥，然后它的模型形式都是 Convex 表示它是凸体。好，那General Fund Service 12 OK。OK， 好，重力，那 Play。好，那他现在都不会睡，是因为他在睡眠模式啊，直到我拿东西敲他啦。现在我知道拿个东西敲他了，没办法，因为这是有需要做个东西给他的。好，可以了 ，play。好，被敲到了瞬间才爆开。OK， 那这是当然这个东西的用途就是会把它放在。通常我用这种东西的用途是，我需要一个破碎的结果呈现，bake off 计算一下。好，通常就是我希望要一个这样啦，地上有一堆石头，我就会干这件事。好，或者有一个砖墙，我可能切了几片或放了一些东西，有一块是很大块的墙，上面有一些小碎片，那我就会拿这个去把它敲开。然后就得到一个很自然的结果，那就是我的场景物件。好，那但是这些东西如果要用，就是需要还是需要花一些时间去揣摩尝试。好，那只是你要知道有这些工具。